想必火影玩家都知道，每个忍者都有一个奥义技能，说人话就是大招。作为一个人的终极技能，强度那是没得说，但有那么一个例外，少年纲手，这个人大家都相当熟悉，毕竟本子嘛没少看。这个人的道义和别人可太不一样了，可以召唤一个骰子，来回嘎嘎摇。此时咱们可以猜大猜小，猜错了就会有一个比命长的后摇如果摇出 BOSS， 就会有一段伤害巨高的爆炸，没有人性你的运气越好，这个大招越强。在你们眼中，他就是个普通 C 人，但在我的运气加持下，他就是 S。拍了也是有2个半小时，终于也是拍到了小自来也。那么彩蛋不请自来。在正式开局之前，家人们先来看他的名字，我开局就猛。OK， 好，既然你要猛，那咱直接2轮跳，往墙上这么一挂，哼，不是你个自信，有种就把我弄下来，老子上去就一个滑铲。现在我要点名一位忍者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行，小伙子腿不长啊，这是对手大变活。看起来我现在是不是很劣势？不，这变成青蛙后会增加1速，2条腿怎么能跑过4条腿呢？他追不上也就连不上。连上了也没事儿，就让他 A， 打死我都不踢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赌你要骗。这边接上一脚没有踢到，无所谓，大蛇丸自会出手。给对面创一个僵直，一只手摇骰子，我就这么掐指一算，这一波他得出个 BOSS。没出 BOSS 无所谓，接上前插，看似我现在一个豆也没有，但注意我的手法。一次没有出，第2发你要怎么办呢？炸弹！命还挺硬，这都没死，奖励一个沿路。